那么对于刚刚结束的两会有着怎样的观察？我们接下来要连线的是特约评论员杨宇先生。杨先生你好。你好蝴蝶。嗯，今天的两会呢已经在昨天结束了，您作为评论员呢也在现场全程观察了这次两会，对今年两会做总结的时候您的判断和思考是什么？今年的两会啊是在我们贯彻落实十八大精神的开局之年举行的一次两会，所以在我的视野当中啊，当开始回顾和总结今年两会的时候，我更愿意用这样的一个判断，那就是今年的两会很好地呼应了十八大的主张。那么今年的两会不仅通过法定的程序啊，把党的主张变成了国家的意志，而且呢我注意到在事关我们国家发展的一些重大问题和关键问题上都跟十八大党的主张形成了非常紧密的呼应。我可以从昨天我们听到的三位领导同志的讲话当中可以做一下分析啊。比如说昨天我们听到习近平主席再次论述了中国梦，那么在谈到中国梦的时候，他特别强调这个我们要走中国道路，这个中国道路就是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道路。那么这跟十八大我们党的基本的主张啊，我想这是一脉相承的。那么在中国道路之上呢，我们广大人民可以在一起来分享的成果，也要一起去共担推进中国发展的责任。他也再次强调了中国梦是我们每一个人的梦啊，这就把我们人民和国家一起来分享成果，来分担责任这样的一个关系再次的表述了出来。那么昨天李克强总理在会见中外记者时候的谈话呢，谈的方面非常多，谈到了本届政府的施政的各个方面。那么归纳到一起呢，我给总结了一句话，那就是触动利益啊，才能够让人民的利益升级。用什么办法去触动利益？要推进改革。那么李克强同志也特别提到了中国的发展，在未来一段时间要升级。那么这个升级不仅是经济的升级，社会发展的升级，最终是让我们人民获得的利益能够升级。那么触动哪些利益呢？触动那些不适合社会主义市场经济要求，也不适合人民的愿望和期许的那些利益，要通过深入的改革来予以触动。我想这样的一组关系啊，其实也回应了党的十八大提出的我们要努力的建设一个现代的服务型的政府，努力的深化行政体制改革，彼此之间都做了很好的呼应。那么昨天张德江委员长的谈话当中啊，再次强调了我们要依法治国。那么依法治国，特别是法治作为我们治国理政的基本理念，这也是十八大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主张。我注意到昨天张德江委员长提到了一句话啊，大家也都很关注，那就是我们要让我们的民主和法治这样的制度和这样相关的法律不因领导人的改变而改变，也不因领导人的看法和注意力的改变而改变。我想这句话再次提醒我们去更深入地理解社会主义的民主和法治是什么，这也是这一次的两会啊所要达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目标。那么这句话其实在我的印象当中，最早是1978年12月份在十一届三中全会之前的一次中央工作会议上邓小平同志提出来的。那么在之后的30多年当中，我们很多党和国家领导人都反复强调这句话，昨天张德江委员长再次强调它，我想这体现了我们党在依法治国上面一贯的主张，同时也体现了全国人民在依法治国上还要做出更多的努力，让法治在我们国家的治理和社会的管理当中发挥更重要的作用。所以这次两会我们看到代表和委员们积极的参政议政啊，用他们宪法和法律赋予他们的权利，那么不仅选举和表决了国家新的领导机构，而且针对人民群众所关心的一些切身的问题提出了很多议案和提案。所以总结这次两会啊，我想从我们走中国道路，从关切人民的利益，从坚持依法治国上，我们都有很多的收获。没错。